库背面分解。第一组动作，足跟奔跑，1、2，换方向，3、4、5，再换方向，6、7、8。第二组动作，横向滑步加翻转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加6个飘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转方向奔跑，7、8，三个后退步，1、2、3，三个外八，4、5、6，再加2步奔跑，1、2，再上步，后点，前点，后点，上步，后点，前点，后点，侧点，再加2步奔跑，再加一个毽子步，一个前跟步，剪刀步，立脚，横拉，扫腿转圈 ，OK。接下来我按照步数给大家再数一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